せくかたん姉妹へちゃんかんばん我的选择是你今生只爱你一人我要爱你每一天夜的时间你美丽的梦用心照顾你用我生命保护你是是是。啊，这儿倒着点。妈，来，我给你加菜。哎，怎么样？妈加菜。来。哎呦，来。家门是刚刚好，你妈谢谢喽。哎呦，下面都没走的。吃饭走第二，你真的是笨蛋嘞！少年郎君，你袂使上镜哦，啊发牛啊紧张啊，啊怎让你上街牛夫人来？啊是老餐厅哦，叫人家笑下。啊，去上别个来，你店门个拍个咪咪毛毛，脆黏黏啦。这个人是有够高级的，像这个高级的人哦，一定要叫他喝酒，喝酒再消业障，将来才有福报啊。都是因为我的关系，才会拖累着大指头啊！无猜老天庭阁是安尼记，讲话反起反倒，一边讲要放人走，一边叫人去讲骂店，安尼反起反倒，真正是欺人太甚！一口气我真正吞袂下，我一定要找机会，甲伊讨些公道。哎呀，少年头家啊，饭加食寡啦，话嘛也袂讲啦，你要找老天庭讨公道？啊！你话闹来闹去哦，也是我这个老伙仔上听你啦。咱若要甲找老天顶去公道哦，我来讲啦，讨公道这三日，咱哪袂讲完讲拍着做告白啊？夏昆山，回天咱的身上，即摆拢排着杀人罪，嘛无差加得一条啦。只要咱唔惊死，一定当驾驶着老天顶啦。福清啊，我请你卖去对付文杰啦，伊只是个性比头较凶暴，怎可以讲骂点呢？我若是连家己妈妈都无在条保护，我是有啥物资格做人后生啊？其实阮家嘛，毋是一个遮无讲道理的人。伊即摆变甲安尼，迄种是因为我伤伊的心，也阁有，我咧怀疑甲蔡友廷有真大个关系。根本，你真正是做失踪的呢？老天顶拢要抬你啊！你阁伊伫咧替伊讲话，我是无得管遐尼济，一口气我真正吞袂下。为你我身上已经派着三人罪，我嘛无咧惊，我即马就用我这条命去甲伊赔了。哎，国庆，卖这么猖狂啦！这一切拢是我引起的，卡斯讲你若要出去，你就拍我出去好啊，我跪落后你拍。爹，你是创啥？我拍你是有啥物意义啊？安建文，你是惊啥话啦？阮少年老家若要找老天顶算账，我讲啦，业绩做袂够。也未动着老天顶一个卡门哦，伊讲拍伊两只涂骹哩，你鬼心酸啊！梅英姐，除非你答应卖去找阮姐算账，啊那无我。建文，你对恁阿姐真正是有情有义。好，这边我都靠你来面做。多谢你，歹势啦，因为我去连累着恁大家，而且我看这个所在早晚可能会出代志，所以我已经甲志玲讨论好啊。我决定要离开这个所在。要离开这？啊，恁是要去倒？这你唔免烦恼啦，我有所在当去。是伫个倒位啦？够安全。歹势，我真正无方便甲恁讲，因为我若甲恁讲了，卡叔公到阵阮接啊，那就甲家来，等到时联络着恁。阿姆哥，请你放心，我一定用我的性命保护志玲，还佮伊个安全。
那就安全的所在通个住就好啊啦。啊，若是讲你的手头无方便，你来找我，资金的问题，我会再带你到三江。甜蜜，我真正做感谢你，你跟俺到三江真济呢。建文，志玲，你可别离开家，你该多注意。要过半日，人拄到什么困难，要赶紧回来家。姨妈这个所在，要当作是家己的所在。多谢姨妈了。得，我打个电话起来了。来，来，来，走，来，来，来。哦，不客气，乖了，来，来。建文叔叔背你好不好？啊，建文，袂用的啦，才行无几步路尔，特别爱人爱，安尼是袂用的，你安尼该先派。来了。哎，你竟然安尼设计我，害我后半世人爱活伫痛苦内底。你有够，啊不过我刘彩萱嘛不是人人欺负的。志玲，你要紧吗？我不安全了。是安尼开车的啦，横冲直撞，阿妈出代志是要安怎啊？好啦，无要紧啦，人平安就好，赶紧来等。到底是犯是什么代志？你敢要当跟我讲？在我订婚迄天，洪建文甲陈志玲相带走，我无得忍受。这款的刺激，搁出车祸，差
一点仔连性命拢要无去啊！结果因两个人竟然阁逍遥自在、快快乐乐的过日子，甚至阁拄着感情这种代志，嘛是有家己看好开啊！你莫阁替陈志玲讲话啊！我今麦可无会用甲因两个人做伙死。我若伫个地狱内底，我嘛要求因两个人甲我做伴。你莫遐激动啦！就算讲我对着王建文，以你的条件，嘛当选择真好的对象啊。彩萱，没有过不去的处境，只有过不去的心境。你来伫我伫万分中，最后受伤的人绝对是你家己。没有啊，没有啊，没有啊！你今麦讲啥都没有啊啦，没有啊，没有啊！彩萱，你甲我讲。是不是发生什么代志啊？你敢讲啊？我一世人都无法度原谅洪建文甲陈志玲，是因害我，是因害我，是因害我！是因害你的。什么拢莫搁问啊！什么拢莫搁问啊！